哇，你好，欢迎收看涨跌密码，我是曾伟。今天航运股强弹，台积电拉尾盘带动台股指数开高走高收最高，中场是大涨了267点，收在17402点，成交量4687亿元。今天的盘势如何分析？现场为您邀请到两位专家，首先是大宇国际投顾的张宇明分析师。曾伟好，投资朋友大家好。第二位是陈义群分析师。大家午安，大家好。台面上的观察，先来请教宇明老师。好的，台股跌了1100点之后，今天反弹267点，航运股的三档啊重量型的股票全部拉到涨停。那这到底什么意思啊？当然很多人很关心，张老师，阿里 Q 加空某，我不要捧烫哥啊！我这时候早就把航空股啊、航运股回补了，所以我不会被嘎到空了哈。跌升的股票会反弹，很正常。那未来怎么操作？这才是今天的重点，好不好？来，我们看一下。今天早上我到公司啊，看到一对花篮，这是一个啊这个投资朋友送过来的，他还跟花店啊指定我们上班前要送到，所以一大早啊员工就跟我讲，值班的先去公司开门嘛，啊打电话给我，老师门口送了一对花篮，我说没有什么好紧张的啊，我们很感谢客户送的花篮啊，当然客户可能也觉得啊我们操作的蛮不错的啊，或是在节目里面他得到什么启发啊，送一对花篮来，我们都非常开心的哈，好。那我们看一下股市里面最难两件事，一个叫选股，一个叫买卖点的判断。所以如果你不会选股，你不会判断买卖点，那你想要在股市里面赢钱，那是不可能的。今天航运股反弹应该要怎么做，节目里面我来告诉你，好不好？所以我们说怎么选股，你要把它搞清楚，你搞不清楚你就会缴学费，而且常常交，交到你会想哭啊！所以这个技巧是一定要学会的。好，那我们就用啊鸿海集团来做说明，怎么选哈？我们看一下啊，我们在股神系统里面打开，你可以看到第三项啊，这个产业类股啊，你可以看到啊，里面有一个啊，我们开电脑来说明好了啦，这样比较快。我们把电脑打开来说明一下好了，我们把它打开一下电脑来说明好了哈。好，这个技巧是你不管哪一天都要学会的。当有一天你把这个技巧学会了，你会觉得你人生啊，这个无限的希望啊，未来无限的美好，你会每天都很想期待太阳赶快出来啊，因为你出来又有钱赚哈。所以我们要怎么选？我们就用啊这个电脑来示范一下怎么选哈。来，我们把它切入，好，那我们看一下。通常我在看盘的时候，我会维持四个画面。啊，四个画面等于只有四台股神系统哈，像这样我会维持四个画面来看。好，那我们先要说明，所以我就把它啊弄到一个画面就好了啊，把它放大，点两下就放大哈。好，那我们看进来一个新增分类，进来啊，里面有一个集团，有没有概念股啊？集团股这边有个新增分类啊，进来新增分类集团股，有没有看到这边一个集团股，对不对？好，集团股进来之后。有一个鸿海集团啊，最后一项就是鸿海集团哈。再次，不好意思，电脑怎么一直跳呢？好，集团这么一个鸿海集团哈，来进来。好，鸿海集团好，进来之后，好，那我们看鸿海集团有这么多股票，哦，鸿海股票其实不少。那这么多股票，你如何来判断，找出最强的股票？这就所谓的选股。啊，因为投资朋友你一定会面临很多问题啊，比如说这个台股今年不错啊，那鸿海郭台铭是台湾的首富啊，当然就一两名在那跳来跳去啊，至少都是台湾首富级的人物嘛，那他的集团的股票会不会有所表现？那肯定有机会嘛，所以这时候你想要来买鸿海集团的股票，那鸿海股票这么多档，你要如何来选股？又来了，又是选股了，就像航运股一样，这一波航运股你要怎么选，要怎么买卖，什么地方该进场，什么地方该出场，啊，甚至反手放空，什么时候要回补，不要今天涨上要被嘎到了，所以这是很高的技巧。那我今天希望利用节目时间一点时间啊，把我知道的啊说给大家来做参考，好不好？那我们看一下哈，好，那我们看完之后，来，我们看完之后，我们开始说，我们说从集团股进来，里面有一个鸿海集团啊，进来之后你就会看到很多很多的股票了，对不对？鸿海集团的股票也不少啊，将近有40档。好，那这么多股票我们要怎么挑？投资朋友，这就是我今天节目上要告诉你的。同样你要挑的那个集团都一样啊，进去你就会挑了。
或是你要挑一个产业啊，我觉得 LED 不错啦，我觉得太阳能不错啦，我觉得电动车不错啦，到底这个里面哪一档可以，哪一档不行，哪一档压力很沉重，你势必要懂啊，因为这个你不懂，你永远都是做不好，你股票市场你买不到对的股票，你就不可能赚到大钱。所以很多人说，张老师你这一波怎么这么厉害，航运股这26档股票你就可以跳到最强的东升，高点到你又懂得把它卖掉，没卖掉跌好几根停板了，那赚了又吐回去了，所以当然是一个很高的技巧，好不好？来我们看一下哈。好，那我们这进来之后这么多股票，请问你要怎么跳？不要多了，不要说台股几千档，光这几档你就搞不清楚，那你怎么可能成为赢家？有没有道理？那怎么跳的原则要看这个，要看架构，股票一定要记得是看架构，不是在看 EPS 看本益比。航运股都跌回五成了， EPS 也没有任何变化，可是就跌五成了，同意是吗？所以不是看那个，看那个没有用哈。好，那架构哪里不对，你要看懂架构是什么，就这六项，好不好？好，就像出门一样，你一出门就要知道目的地了，那有什么变动，你马上就要瞧出来，你才不会走冤枉路，因为人生很贵啊，不能浪费，懂意思吗？那如果一直在等 EPS， 等本益比，等啊营收盈余，一个月而已，航运股都跌五成了，你还在等营收盈余，那个没有用的，来不及的。所以记得要看这个哈。好，那我们把它切入刚刚的电脑，我们来示范。好，航运股这么多股票，那我们现在讲鸿海集团这么多股票，那到底哪一档可以，哪一档不行？那我们看一下鸿海，好不好？好，那我们把怎么看？我们用切入股神系统，就是888三个字就可以切入了哈。好，鸿海集团最近的鸿海，说真的发很多的利多，有没有涨？没涨啊，为什么涨不动？趋势线在空方啊，在空头格局啊。从卖出讯号出现，三个卖出讯号出现，四月初到现在五月、六月、七月，投资朋友，七月都快结束了，请问它有没有涨？没涨，因为趋势线在空方，所以它涨不动，压力也没有克服，现在有七个压力，一二三四五六七，请问它怎么涨？所以你买鸿海就没用了，懂吗？那我们再往下看，这不困难的哈。好，那我们看下一档，就一档一档这样看，很简单的哈。好，台阳对不对？台阳涨一波，你不要看它不好，它从35块这一波涨到67，它事实上一不小心已经涨一倍了。那来到这里，第一条线跌破了，第二条线也跌破了，第三条线在连走，那就不对了。你再进去就风险就大，因为三线破两线了嘛，懂意思吗？好，我们下一档。好，广宇对不对？今天拉起来，为什么拉起来又打回来？哦，趋势线没有翻多。那我们看来到这里的时候刚好怎么样？刚好碰到这里的反压区了，有没有？一二三，碰到这里重大反压区，所以它没有三线翻多，也没有跳空长棒突破这个重大反压区，那就是没有突破，懂吗？这个学生已经很不乖，都一直考不及格，几个月了，从四月开始嘛，四月、五月、六月、七月，到了七月底，他终于好像要考及格了，58分、59分了，可是对不起，还是没有，还是被压着打，三个压力压着他打，也没有三线翻多。所以前天看很多人说广宇啊冲了冲个头了，然后冲根本没有啊，因为根本没有突破嘛，这样你就懂了，你就不会浪费时间。好，鸿准对不对？更弱，已经转空四五个月了，完全涨不动。所以如果你买这股票，等啊等啊帮啊帮啊淡啊淡啊，四个月过去了，你钱赔掉，你时间浪费掉，你心情也赔掉了，你每天买股票赔啊赔赔赔了，也不会动，越跌越深，你怎么会心情好？你一定心情不好。但是你看得懂，你不会去买啊！你怎么可能买这种股票呢？鸿准对不对？好，建汉对不对？最近很多人在谈建汉，来，请问三线翻多了没有？还没有，看到吗？临走还没有站上啊、哦！上面一个卖出讯号，下面有很多好朋友来帮助他，一二三四五，感觉上准备要发动了，可是压力还没有完全克服，20.7、21.6、19.8。对不对？这压力还没有克服啊，一个、两个、三个，所以门口压力没有克服，三线翻多之前，对不起，你不要急，你看得出它准备要发动了，可是没有，搞不好再拖一个月，哈哈，所以你不要进去等，等发动站稳了再说，这就是股票操作，懂意思吗？哈，好，建浩讲到这里，正达对不起，还是空头格局，没有改变哈，拉起来，可是对不起，压力没有突破，再打回来哈。好，亚信对不起。转空很久了，从四月初转到现在，现在出现三年转空，这格局不对哈。好，我们再看。好，金鼎，对不起，突破面临这个压力区，有没有？突破的时候第一线太短，上档压力重，
一二三四，很重大压力区。所以突破完怎么样？没站稳，因为第一线太短，没站稳，上档压力重，第一线短就上档压力重，再打回来，目前已经转空有一段啊，这个七八天了，所以这个股票还是不能买，这样懂意思吗？很简单的哈，来再来，农创哦，足可怜的哦，这还在挣扎呢，对不对？你看得出高档转空，到目前为止还在挣扎，所以四个月你要不要去买 ？No No No， 我是不会买啦。那你买进去就套了，懂意思吗？好不好？来再来，群创对不对？面板股当然不对啊，群创跟友达我讲过，这个压力都很沉重，都是空头格局，乖离很大，所以这个都没有机会哈。好，我们看阳城，阳城对不对？投资朋友，上面又出现两个卖讯号了，往上攻没有错、哦，这根很漂亮，因为长红棒突破是对的哦。但是怎么样？碰到这个重大压力区一二三四啊，攻不上去，再度回来回撤一次，懂意思吗？又出现两个卖讯号，所以这格局还是不对。压力没有完全突破，这样懂意思吗？好，来，有威科对不对？投资朋友，三线转空，三个卖讯号，这当然不对了哈。亚太电，哇，这个很惨哦。这个郭台铭入股的鸿海进去啊，股价涨不动就涨不动，空头格局哈。好，这只算鸿海集团里面最漂亮，叫做硕和，什么时候翻多？182，今天233啊。目前多头格局还没有改变，三线没有重大瑕疵。讲了半天，到现在鸿海集团只有一档对的，我们想看。好，真顶对不对？不对，为什么？因为卖出讯号出现没有客户，三线里面二三线太短，第二线短没有关系，第三线太短叫动能不足。所以他目前已经翻回多头了，可是动能不足。有没有很多好朋友来帮助他？有，可是怎么样？不加油了啊、哦，懂意思吗？动能就是油嘛，这台车子没有加油了，虽然是宾士车也没用，这样懂意思吗？所以就是动能不足。啊，有问题。那反过来，它也面临着这个重大的压力区，是面临这个重大压力区，有吗？哈，现在在这里嘛，重大压力在这里，三个压力要突破，没有，那就是没有，好不好？好，天力对不对？当然不对啊，一个、两个、三个卖讯号，是空头格局啊，所以你去买它，你是赚不到钱的，这样懂吗？是不是很简单？张爱民的每档股票，这一秒钟就告诉你了。我常常在演讲里面说，投资人在问啊。一秒钟我就告诉他答案了。张爱民都不用看财报，不用啊，你都不用看 EPS， 不用。你现在扛一股看 EPS 跌五成，你还在看 EPS？EPS 有用吗？有用为什么跌五成？对不对？好不好？所以这个不对就是不对了哈。好，以上对不对？当然不对。为什么？两个卖讯号出现，三线有比较好一点，这边就不对了，很不对。然后这里开始在零轴附近挣扎，好不好？那还在挣扎了哈。好，凡轩对不对？不对啊，为什么？这一根把它破坏掉了，看懂吗？又三线转空的卖讯号出现了，三线还在零轴附近挣扎，好不好？压力还是没有克服，好不好？好，华汉对不对？对，但是动能太短啊，这个没什么有动能线嘛，第三动能线，动能线不足了哈，好不好？没有。瑞奇电对不对？三线转空三四个月了，当然不对哈。好，信心对不对？当然不对，两个卖讯号出现，三线破两线，怎么可能会对？好，高档出现卖出讯号 GIS， 当然不对嘛，好不好？好，中光电不对，三线转空，两个卖讯号，格局不对了哈。好，台康生，对不起啊，做疫苗了，格局不对，三线转空了哈。我跟你讲过很久了哈。好，鸿海，我刚刚利用很简短时间，把所有鸿海集团股票讲完了，这样要多久？我还要解释啊，如果我不用解释，我一档一秒钟，啊，我顶多三十秒就可以把所有鸿海集团都看完了，剩下的时间啊，来看书啦，来陪小朋友啦。啊，有时候拿一本书讲漫画、讲故事给他听，他会记得，他长大会记得哦。爸爸以前小时候啊，那我在棉被里面准备睡觉，爸爸会讲儿童故事啊，讲童话故事给我听，啊，这就是亲情，懂意思吗？那如果你每天浪费时间在股票市场里面，搞了半天还赔钱，那太不值得了。股票不是人生的全部，啊，时间不用花太多，懂意思吗？你花太多也不一定会赢。你每天去研究财报、去拜访公司、去看 EPS， 哎，有用吗？还不是航运股赔了一屁股，张爱民有在做这些动作吗？没有，我都不做这些事情。航运股我做了还是最棒的，那表示我的方法是正确的嘛？懂意思吗？好不好？来，所以我们看完之后，我们再回到图卡，这样就很简单了哈。所以啊，看盘就像出门一样，你要知道目的地在哪里。如果有什么变动，塞车啦，你要一眼就看出来，你才不会走冤枉路，塞在路上，懂意思吗？人生很贵，不要浪费太多时间，这样懂意思吗？所以这个道理你搞懂了，你就会选股了，懂意思吗？你就知道怎么选了。所以你看发这么多利多，
股价还是涨不动啊，有什么用呢？不是吗？涨不动啊，这格局就是不对啊，这个就是不对啊，懂吗？这个就是不对啊，看懂吗？这个就是不对啊。但是很多人会跟你讲对，啊，专利不足啊，你也不能怪他，每个人的能力都是有限的嘛。好，这对不对？刚讲了嘛，懂意思吗？这当然不对啊。多少人在跟你讲这股票哦多好多啊，为什么不会涨？盘几个月了，你自己看，最少盘三个月了，不是吗？哦，他演讲了全国第一名最高的啊，有用吗？有用吗？还是没有用啊？为什么？演讲要很多人哦，广告砸就有了，钱砸下去人就来了，那个没有什么难处的。但是股票要操作对，那不是三年、两年、五年、十年的功夫了，有人一辈子都不会，哪有那么简单啊？空头格局都看不懂，怎么可能会赚钱呢？好不好？对不对？格局不对就是不对嘛。每一档股票架构不一样，你要看得懂，看不懂你要赢，投资朋友比登天还难。我们再举一些股票做例子，来。今天的报纸，上银接单爆了，哎呦，爆了，吓死人了！全年毛利看俏，很多利多 哦，上银最近发很多利多，四个利多有没有？那请问股价在哪里？那，啊，怎么会这样呢？不是发很多利多吗？股价为什么在这里？哦，原来压力一大堆，一二三四五六七八九十，你看了这么多压力，你还敢追吗？你追进去很简单，就缴学费了。有啊，你看不缴，今天在这里的，看到吗？前几天不是花一大堆利多吗？但是你看不到任何压力在哪里，懂是吗？我看得到啊，因为我儿子会告诉我，儿子会告诉我，这是我儿子，他名叫股权系统，他会告诉我，这股票压力很大，懂吗？那我就不会追嘛，好不好？好，亚光对不对？来，股价在这里，一二三四五六，六个压力没有三千万多，所以就是不能追。这一秒钟就有答案了，你不用找，你找也不一定找得到答案。再明股神系统一秒钟就告诉你，哦，原来这格局不对，懂意思吗？你怎么知道这个哪里有鬼？你怎么知道卖出讯号？这里看得到啊，一般的 K 线看不到啊，懂意思吗？你就会买错了，好不好？好，自身仅开高走低，什么意思？感觉上好像突破压力追进去，哇，对不起，收最低。为什么？看一下，哦，第一线太短，刚好来的这个压力区的，一二三四五，一大堆压力在这里，你知道鬼在这里，鬼在这里要突破就不容易了。一定要配合三千万多，一定要三千架构正常，懂吗？所以今天上不去怎么样？因为魔鬼太多，压力太沉重了，上不去打回来，变成黑 K 棒。那你不懂你就追，你就受伤了，好不好？来，艾普，今天工商涨停板了，7月29号。好，艾普，你们看看怎么修正完毕了？第一线已经在领走了，看到吗？在领走了，差一点就要翻多了。第二线也在领走了，第三线已经领先翻多了，看到吗？当然这里有两个压力，所以他在必须突破这两个压力，他才能够翻多。那到底有没有机会？通常会透过模拟分析来给他分析。来，模拟分析一下，哎，后面线会拉起来，曲线会拉起来翻多，所以我就研判这里就有可能突破。那一旦突破不得了了，上次我做艾普赚42%，一个月12月18到1月28，获利出场入袋42%，六趟啊，到现在开始又进场。因为我觉得机会又来了，好吧，当然做参考，你可以参考啊，我没有叫任何人去买，我讲的股票，投资朋友，你在电视里面帮我们抬轿，这个我觉得比较不对你不公平了，我们做好朋友嘛，我们一起来赚嘛，何必帮我们抬轿呢？对不对？好，联咏对不对？今天拉一个红棒涨停板，很多人对对对啊，对，有什么歌你又跌下去了，你到底翻多了没有？你看不出来对不对？有没有看到了？这根本没有翻多啊，高档你早就该跑了，你套这三个月干什么？一年有几个三个月？就四个三个月嘛，一季就三个月嘛，对，一年就是四季嘛。一档股票你套三个月，你剩下三次而已，你再买三档套三个月，今年就没有了。资金套住了，钱赔掉了，心情不好了，没必要啊。你买这种股票干嘛？这不是空头格局吗？但是你很难有能力去判断，因为一般人他没有这个能力啦，懂意思吗？好，联电发很多利多，好，联电来，那对不对？同志们，三线刚刚站上翻多，压力突破了。比较可惜是它没有带量长红棒突破，这边还有一个压力，懂吗？所以它有机会来突破了。当然比起台积电好太多了。那我只能这样说，我只能说它现在站在60分附近，准备要冲了。那我们就看它明天要不要有动作啊，把它冲上去，突破这个压力，三线拉出长红棒或跳空，那就有机会要往上冲了。再结束这几个月的盘整，好不好？股市最难就选股，同志们，你不会选股，什么都是空盘，好不好？来，航运股。大跌这件事成之后，今天反弹啊，
但是对不起，很多股票跌很深，跌五成的，跌五成的一大堆，对不对？那未来这些股票怎么操作？张爱民，你有没有被嘎到？没有啦，我没那么笨啦，好不好？我知道它要反弹，你怎么知道？看一下来，我上次放空回补了，18块两次回补，36块把它回补到口袋了，没错，20%。那这个普通会员惠阳科也把它回补了，6块钱回补了。好，那我们说最强的东森，最烂的就是这三档。好，那这三档目前的格局是什么？投资朋友，未来怎么操作？我想你一定很关心。待会广告回来，我就要跟你来分析、来探讨啊，航运股的一个未来，好不好？好，我们现在做一个动作，拿起手机，打开 LINE 加好朋友，在你的 QR code 给你扫，扫完之后发讯息给我，说你是东森的粉丝，并且留下姓名跟电话，任何持股问题留下来，扫三秒钟，扫完之后就发讯息给我。我们把时间交给主持人。更多的操作策略建议，广告回来继续请张老师分析。欢迎回到涨跌密码，再把时间交给张老师。好的，股票操作真的是一个很好玩的事情。如果你会做，那真的人生非常的美好。很多人说张老师你怎么那么厉害，可以把东森卖得这么漂亮，两倍了啊，205%，普通会员操作的，做五趟205%卖掉，卖完之后全身而退，真的是赚大钱，这叫全身而退，这就是操作嘛，懂意思吗？卖完之后东森跌了好几根停板。这个没卖的人就后悔了，他觉得说很厉害，他自己做得好，那我们当然就祝福他了，其实股票操作是一个很危险的事，如果你不会做，同一档股票你赚不到，而且赔进去，真的是对这些人是很不公平了，我觉得，因为你不会操作嘛，股票不可能永远涨，好不好？好，所以我们怎么买，怎么判断买卖点，这非常重要，好不好？来，民基材今天攻上了涨停板，有恭贺涨停板，对不对？来。今天早盘上市涨停板只有4档股票，4档而已。张爱民买的民基材又攻涨停板了，怎么那么厉害呢？投资朋友，哦，老师你已经看今天报纸的哈，对不对？今天报纸登了两个新闻，不好意思啊，我27号两天前就买了，我不是看报纸的，我也不晓得这个报纸要登什么讯息。张爱民早就去买好了，这叫操作啊！你每次看报纸你要干嘛？要帮他抬价而已，不是吗？哈，好不好？为什么敢买？哦，三千翻多嘛，懂意思吗？不困难。所以你要成为赢家，要喝茶聊天，一定要有技巧，好不好？来，今天航运股很多涨停板了，三雄都涨停板，怎么研判它？来，张总，空头格局没有丝毫的改变，懂意思吗？好，我们再看短线999，在股神系统里面，它要反弹了嘛，懂意思吗？所以我知道，我当然不会去放空，我也没有空单被嘎到，你放心，好不好？来，万来一样，空头反弹，投资朋友。一样啊，他准备要反弹了嘛，开始要999，文信用一打就知道，说我知道，但这一波反弹可能就是你最后的逃命点，你不卖，将来你可能这个10年的高点你再也看不到了，所以这一波反弹算老天仁慈的，给这些还没有退场的人给一条路了。我觉得我的看法是这样啊，当然这档股票很多人这个操作的没有很理想，也很可惜，那很多大户没有跑，股价拉回100块。最少差30-40亿了，他为什么不早点跑呢？不晓得，操作技巧不够了哈，好不好？现在做一个动作，时间到，我们要做一个动作，好不好？打开你的手机，扫描 QR code， 张爱民的 QR code 给你扫啊，三秒钟扫 QR code， 来加 LINE 加好朋友，扫完之后发讯息给我，说你是东森的粉丝，并且留下姓名跟电话。我们最近又进了很多股票啊，今天有3档涨停板，都很棒。记得跟我们把手续办好，跟着我们一起来动作就可以。把时间交给主持人。感谢两位来宾的分析，也提醒观众朋友，本公司所推介分析的个别有价证券没有不当的财务利益关系。本节目的资料仅供参考，投资人应该独立判断、审慎评估，并且是自负投资风险。祝您操作顺利，我们再会。